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a 3次加 b 的3次是 a 加 b 乘上 a 平减 ab 加 b 平，这里没有2，然后会等于，也看起来这个我们来展开一下好了，这是 a 加 b 乘上后面这是 a 平减 2ab 加 b 平，所以 a 乘进去，这是 a 的3次，减掉 2a 平 b， 再加上 a 乘进去 ab 平嘛。好，那 b 乘进去就是加上 a 平 b，b 乘进去就是减掉 2ab 平嘛，再加上 b 的3次，所以这样子我们可以得到这是 a 的3次减掉 a 平 b 嘛，然后这边是再减掉 ab 平，再加上 b 的3次，所以是不是这里也多了这两个，跟这左边的这个是不一样的，所以这都不对哦。